这次我从工艺啊、口感方面简单说说二锅头酒。二锅头呢是传统工艺的一个术语啊。我先说说为什么叫二锅头。我们看这个图，这图最底下是火啊，往上烧水，那水上面是个篦子，那篦子上头呢放着酒胚，就是发酵好的粮食。这样呢，水蒸气就蒸这个酒胚。那酒精的沸点低啊，是78度左右，所以到了温度呢，酒精就会挥发成气体。这个气体再往上走啊，到这个图的最上面啊，有个铁锅啊，也叫天锅。这锅里头是冷水，所以呢，蒸出来的酒精气呢，遇到这个冷水锅就冷凝成酒了，然后再通过导管啊给收集起来。这就是蒸馏出酒的过程。那在这个过程里呢，天锅里的水要换三次啊，就是做三次冷凝。这三次里头，第二次出的酒最好喝啊，所以叫二锅。那头的意思呢？我个人猜测可能是说头等啊，说拔尖儿，就是好酒的意思。所以二锅头是个工艺名啊，就只要用这种工艺就都能叫二锅头。后来呢，慢慢发展，有一段时期是禁止私人酿酒的，所以呢，很多酿二锅头的酒坊啊，就被合并啊，收为国营。比如说红星，红星的前身是收购了十几个老酒坊啊，合并成立了北京酿酒总厂。后来呢，总厂发展成红星公司，就使用红星商标。牛栏山呢，原先也是啊，就通过酒坊发展，后来是成立顺义县酒厂啊，后来发展成顺鑫农业，就使用牛栏山商标。再说说工艺，过去传统工艺的二锅头是大曲纯粮固态，那现在大部分啊价格实惠的二锅头是用麸曲，那发酵池也比过去大，那过去呢是小窖五甑，现在呢是大窖多甑。那过去的天锅呢也早不用了啊，换成了冷凝管道，所以呢出酒率和成本就降低很多。但是酒质是肯定不如高级的大曲二锅头酒，所以后来也做了一些补足，比如说发酵是加了生姜酵母啊，发酵期也延长了啊，勾调也会加入大曲清香酒来改善口感。那同样作为清香型酒呢，北京的二锅头和山西的清香酒啊也有一些不同。比如说，山西酒是清蒸二次清，啊，二锅头是老五甑。那这两种工艺呢，我在工艺篇专门出过视频，所以就不再展开说。还有呢，山西酒发酵是地缸，啊，二锅头是砖窖，还有不同的气候啊，致使参与发酵的菌群就不一样，啊，产香就不同。那总的来说呢，二锅头作为实惠的口粮酒啊，确实是一个挺不错的选择。但是真正的二锅头工艺和现在市场上普遍的二锅头酒，早已经不一样了。好，动白酒，上白酒宴。